大家好，我是天真，一首抛下六尘抛下愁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谢谢。轻松脆薄年长轻，风吹日晒披天星，棍棒金光战天兵，我风光直属那曾经。七十二变藏在身，笑看了天地和乾坤，凡间织锦色彩缤纷，整只心愁如海深。只怪时间太过匆匆，五百酷暑五百冬，五百年前大闹天空，留下悟名孙悟空。辉煌过往何曾忘，披风战旗在飘荡，五百年中歌谣在唱，谁还见过金箍棒。何时才能放下怨气，放下功名放下利，何时才能再踏天地，施展我一生武艺。日日夜夜的问佛祖，佛答让我望东土，九九八十一烂脑苦，八十一刀磨傲骨。黄沙起风吹过，放下了曾经对与错，五百年已学会看破，尝尽世间之冷漠。平战乱斗妖魔，下战又是哪一国，只因我曾许诺与佛，宁死也要让你活。袈裟我已身上穿，兄弟的梦回桃花滩，我不想要这颗仙丹，只想再回花果山。抛下六尘抛下愁，金箍摘下了得自由，兄弟携手天地尽头，写一曲大话西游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加转发，谢谢，让世间所有的一切都能像这首麦一样，放下你的仇恨，放下你的哀怨。我是 DJ 天真，喜欢我的朋友可以点点关注，谢谢。